501高地被打下来了。好，太好了！意料之中的事儿，501高地是对方阵地的一个重要支撑点，只要把它拿下来，700团门户大开。我们的伤亡怎么样？他们打掉了我们1个连，但是他们伤亡也不小啊。这2回合的较量啊，700团在咱们身上是没占着一点便宜。漂亮，团长，要不要咱们再鼓一把劲儿，展开连续进攻，打他们个稀里哗啦的？这从此以后啊，这2个团在2、3、4师的地位，那就彻底给扭过来了。参谋长，命令我炮兵阵地向前移动。蔡营长，到，你们派一个排固守501阵地，8连、9连搜索前进。是。 720团在北，我部在南，南部多山。现在我们最大的威胁是720团的步炮协同打击体系。如果我们现在进攻北出青石峡，炮火跟不上的话，那我们只能用步兵去面对720团的步炮协同的优势火力。这样的仗必输无疑。所以我们要不惜一切代价打掉720团的远程炮兵，弃守501高地，敞开青石峡大门。只要对方能进来，只要720团的炮兵阵地移动，我们就有机会发现他，并且打掉他。等一下，部队长途跋涉，连续攻击，太辛苦了，还能坚持吗？没问题啊，这刚打了胜仗，同志们士气正旺，一点都不觉得累啊。好，集结团主力，顺着501阵地撕开的口子，一举拿下502阵地，直插700团团部。是。团长，你是要让720团去送死吗？我看700团把501扔给我们，不是他们守不住，也不是9连有多能打，而是他们设的一个套。套。报告，据前指传来的情报，720团占领完501高地以后，北面要进行这局的攻击。如果720团不往里钻的话，恐怕要夜长梦多。这是甜头没尝够啊！给养车队准备好了吗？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出发。让给养车队马上出发，从东山一侧向502高地运动。是。这个秦汉勇在干什么？演习刚开始，他怎么就能把501高地给弄丢了呢？这么一来，720团就可以直插他们团部主阵地东山了。这小子如果这么没脑子，算我眼瘸，白培养他了。本次演习开始前，我实地勘察测量过，要对502高地实施打击，我方炮兵阵地必须向前移动。实力加强配给我团的152加力炮，在多山的环境下移动，速度会非常慢。而且现在实力明，炮兵一旦被甩在青石峡外，危险会增加数倍。我们要是继续突击前进，战线势必会拉得很长。追杀刚刚开始，没有了炮火支援，这盘棋还怎么下？就算我的炮上不去，700呢？700团的炮它能飞？有点自知之明好不好？如果双方加强配备的火炮用不上的话，720团根本不是700团的对手，二者不是一个量级的。我说你偷吃枪药了，你这个时候怎么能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啊？是啊，参谋长。大到一支军队，小到一个人，得知道自己是谁，实力有多大，有几斤几两才能够准确应战。别以为720出的经验比市里其他单位加起来多，打仗就行了。打仗靠的是真刀真枪，不是花拳绣腿，更不是嘴。以双方实际的训练水平论，兵对兵、将对将的摆开来打，3个720团也未必是700团的对手。兵对兵，将对将。老陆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报告，团长，驾！502高地西侧4号公路发现敌方运输车队，数量，目测超过20辆，速度，估计1小时之内抵达502高地。继续侦查。是。这不明摆着吗？这是想固守502阵地，拖延我发起总攻的时间。团长，兵贵神速，赶紧下命令吧！我们必须要赶在车队之前抵达502高地。你闭嘴！命令立刻集结团主力，顺着501撕开的口子向前推进，配属我团的122加农炮营，以最快速度向青石峡移动。是，我倒要看一看我3个720团能不能干过700。团长，如果这是实战的话，上千人的性命可就搭进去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
参谋长说的有道理。这样吧，老陆，我把炮营交给你指挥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1小时之内必须把502阵地纳入我炮火打击范围。记住了，1000多人的性命我交给你了，你要是把老子的炮给丢了，我拿你试问。走。报告，发现720团大规模调动，目标502高地。好，720团终于上钩了。不是我看不起720团，他宋建设也就这么大格局。只要现在我们打掉720团的火力优势，天下就是我们的了。命令归野，4级行动。是。军长，这一仗有的看了，东山南斗北缓，易攻难守。现在720团主力都已经集结在了7号公路上，而且他们进攻机动性非常好。看来胜负的天平已经向720团倾斜了。哎，这关键是720团每个人都有一颗求胜的心。我听讲了，就这股子士气，至少能增加5成战力。士气高涨是好事，但如果作战方针错了，高涨的士气有可能成为速败的毒药。不是，军长啊，那你的意思是，秦汉勇不会那么没脑子啊，摆着阵势让人家打。宋建设如果纵深攻击，部队必定要拉长，点多线长，反而成了720团的劣势。秦汉勇放弃所有的阵地，以攻为守，集中兵力，在宋建设拉长的进攻队形上狠狠地咬下去，双方的兵力又不相上下，这就看平时谁训练得更扎实，这仗不就有的打了吗？报告，720团主力向502高地攻击前进，700团已放弃所有阵地，逐步对720团主力进行收割包围。720团前锋部队已陷于苦战。现在就看720团的应变能力了。平时出了那么多的典型的经验，是真是假，这场演习就是一块试金石。一营，前面怎么回事？报告团长，我们被包围了。他们有7个阵地要守，拿什么包围你们？据侦查，他们的兵力全部集中在502高地两边的林子里，打了老子的埋伏。二营长，你那边什么情况？我们被堵在青石峡了。加快速度推进！听着，2营就在你身后，给我顶住，等待救援。敌方炮火十分猛烈，我们顶不住啊！团长，团长，稳住，稳住，别跟没见过世面似的。是，怎么回事？前方行进缓慢，2营到现在还没通过青石峡。高粱的9连呢？报告，不知道。还有陆平凡，把我的炮拉哪儿去了？团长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稳住啊！团长。前方侦察员报告，在5号公路上发现敌人8辆炮车。不对，师里配属给720团的是一个炮兵营的编制，至少应该有15辆火炮。那要不再等等吧，或者再继续观察一下。顾不了那么多，先控制住火炮，抓住人再审。行动！炮营联系上没有？团长，炮营在5号公路突然失去联系，情况不明啊！让一营被700团全部围歼，演习大两组排第1营退出演习。团长，还是撤吧，再不坚持下去的话，
2营把街保不住了！站住！够了吗？就连拿下501高地之后，你家里突进前进，路参谋长就让就连有个炮营去了。这个陆平凡是往死里坑我呀！命令，到！前锋部队全部撤回501高地。既然拿不下700团，咱们的人不能让他全吃光了。是。2营长，2营长。你就是720炮兵营的，你们其他的炮呢？废话，我能告诉你吗？我说师弟啊，你们怎么一点警惕性都没有啊？在敌情不明的情况下，就随便移动炮兵阵地，被打了连预案都没有，就这么认输了？师哥，今天我是你对手，少跟我套近乎。既然指挥中心已经做出攻击部署，我们必须无条件执行命令。预案的事儿，我没必要告诉你。那就是有了。我可没说。什么都没说，就等于什么都说了。向指挥部汇报，敌炮营8门加农炮已被我方全部缴获。申请所属人员立刻退出演习。一班长到，安排一个班，看好已缴获的加农炮。是。快点，快点，快！哎呀，怎么了，团长？要报警了！哎呀，坏了坏了，这下要当俘虏了！放屁！当年张公火车站之后，老子发誓这辈子再不当俘虏！快跑！啊！哎呀！站住！放下武器！站住！700团的停止追击！为什么？倒掉也不能这么偏少啊！你们已经进入对方的火炮射场了。什么火炮能射那么远？122加农炮。骗谁呢？122加农炮还在6号公路上堵着呢。他们已经在前面展开了，并且对你们的行进路线进行了模拟阻击射击。你们团现在跟720团已经被炮火隔开了。飞啊！这把孙子就在那儿了啊！这事不能这么干啊！陆平凡这个家伙干得漂亮。 15分钟前，配属720团的师炮兵团2营在三斗坪一带新构筑的炮兵阵地上，以密集的模拟炮击封锁了700团的追击路线，掩护720团撤出了战场。目前，720团已经开始收集整理撤下来的部队，调整部署，准备反击。你说什么？炮兵团2营到了三斗坪？是。哎呦我的娘嘞，这有点意外啊！从7号公路到三斗坪中间隔着一个野鸭湖啊。 这么重的大炮，它能游过去吗？野鸭湖的东北角有一段水面狭窄，这个季节水位很低，湖底结实且平坦，只要有卡车拉上几车土就能填实。本来宋建设败局已定，现在有了炮兵的掩护，战局也许就会逆转了。这是谁干的？是个人才。老陆，团长，团长，事实证明，你的战术是成功的，咱们就算胜利会师了。欢迎团长凯旋。啊，托你的福。哎呀，你把炮拉这儿了，这是最有利的位置。 过了小沱河。对呀，你怎么过来的？怎么过来的？难不成飞过来的？我说老陆，这批装备刚刚配发下来，崭崭新呐，我连油纸都没舍得撕，你就直接给我趟水过河了。团长，这些装备拉过来就是用的，难不成摆在这儿搞展览啊？你要是个女同志。 肯定是个败家老娘们儿。哎呀，瞧你这话说的，团长，这些装备只有在实战当中，才能检验出它的性能，才能体现出它的战斗力。那你也不能这么糟践东西啊！
部队就这么点家底，啊，打完演习日子不过了。这是实战对抗演习。没错，实战对抗演习，我们要演得像实战一样。但是，演习和实战是有根本性的区别的。你要是真打实战，刚才那几个兵还追什么追？一枪给我撂倒了。我现在已经牺牲了，站在你面前的应该是个碑。乐什么乐？这回你赌赢了，他真没说谢谢。我本来想说来着，你给我赌回来了。哎，宋大团长，你要不听我的，还得死一回。听到没？老亮，听到没有？嗯。哪有这么跟上级说话的？你现在该知道，为什么秦汉勇已经是代理团长，而你还是我的参谋长了吧？就目前的态势，步兵没有火炮，等于被动挨打。速战速决是我们的制胜法宝。趁着晨雾，郭野，你带一个连的兵力，从3号高地和4号高地之间的缝隙穿插过去，找到720团的炮兵阵地，干掉他的指挥部，让他们的火炮成为哑炮。与此同时，我也会发起攻击。把你们下一步的作战方案跟我汇报一下。报告团长，2个小时之前，我们进入了敌人的口袋，兵力折损将近一半，现在只能指着这几个大炮，能替我们抵挡住秦团长的攻势了。他们的重炮过不了青石峡，炮火覆盖不到我们这片炮兵阵地，但是步兵可以过来。西侧牛犊镇山高林密，这个天气，派2支作战小分队过来是非常简单的事儿。如果不掐住这个喉咙，我们这个炮兵阵地早晚被端掉。团长，就你这个方案，但凡脑子正常点的小朋友都能想得到。你今天就算是瞪死我，我也要说，我敢保证，陆平凡一定会料到你会派人拔掉这个点中钉，他肯定会有反制预案，一定会加强保护重火力。如果这个时候咱们还以一个连的兵力纵深攻击，这不等于白白去送俘虏吗？哟呵，来，咱们听听顾野小朋友有什么高招。来，还是按照您的方案，照派一个连去穿插，只不过给我20个人的小分队跟着我，玩把七喜。你这招也太阴了吧！他万一找不到，那就让他陪着一个连的炮灰死在那儿。还是老连长懂我，谢谢团长信任。高粱，你少在这故弄玄虚了。这炮兵实施的是模拟射击，根据演习规则呢，他们只能从导调那里了解到我方炮火的大致方向，仅此呢是无法判定我方炮兵阵地的具体位置的，连位置都确定不了，他们断个什么呀？这就是个算术题了。秦大炮的野心，加上李烧饼这个老狐狸，再加上龟野的突袭能力，等于什么知道吗？侥幸之心必死。韩指导员，710团炮兵阵队的数据图已经完成。实施加密。是。韩指导员，顾连长，你怎么摸到我们这儿来了？有个问题向你请教一下。大战在即，这可是明文规定的啊！这从哪钻出来一身泥？哎，向老战友请教学习不算违规吧？我跟你说，我只回答技术问题，战时情报一律不提供。明白。作为一线指挥官，我会将战报汇报给你，供你第一时间储存数据，进行研究分析。这不正是你的课题小组来这儿的目的吗？今日拂晓，我部追击720团，遭到了炮火拦截，位置在这里，以此为原点，122射程范围内有3块空地，对方的炮火方向来自于西北方向，122阵地需要一个地形开阔的地方。由此可以判断，对方的炮兵阵地很有可能就在牛肚寨右后方的这一块开阔地。我的推测没有错吧？有，但是数据是保密的，这是演习规则哦。秦汉勇要是敢抄我的大本营，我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咱们从从容容地包他一顿饺子。高粱，走，你带9连1小时之内赶到牛犊寨。要是敢放700团一个人出来，我拿你身份。是，一定给我保证装备和人员的安全，切。是。
毒蛇了，王老雷他害怕，把手榴弹扔了出去，没想到距离近，爆炸了，伤了人。手榴弹都乱扔吗？只手榴弹声音不知道啊！赶紧带送卫生队，快！参谋长，来，喝口水，歇会儿啊。讲，发现700团有1个连兵力正向我3号和4号阵地传教。哎呀，没想到这么快，这包子馅儿就送上门了啊！三营长，走，这要吃大餐了。今天胃口怎么样？保证全部吃掉，跑掉一个，你撤了我。好，开饭。是。一小队左侧猛打，机枪手掩护。二小队上右侧方向。迫击炮上！开炮！一脚，他们很苦吧？哎，我是夏林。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他们中了我们的埋伏，遭到我们的2名夹击，已经陷入了绝境了。好，需要支援吗？不用。战斗马上就要结束了，漂亮！厅长，这次你要打掉他的1个连，就相当于拔了秦汉勇的1颗牙。我跟你一起突攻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高亮，快跟上！冲啊！快，快！报告团长，导调部通报，我团1营2连全部被歼。我说什么来着？顾野这小子出此毒招，害着1个连的兵力替他当了炮灰。我们得到的命令就是拼命攻打阵地，没别的。带走。怎么样了？他们收到的命令就是猛攻猛打，根本不知道为什么打。那你的判断是什么呢？我觉得这是佯攻，他们有其他目的，吸引我们的注意力呢。高粱，你动脑子好好想想，他们不会白白的浪费1个连的兵力让我们吃掉啊！现在9连已经取得了战功，而且我们手里边还有重火力，这明摆着战局已定啊！这明摆着有诈。顾野现在在哪里？他半小时前报告，已经摸到了敌炮兵阵地的位置，准备潜入720的纵深。狠毒确实有点狠毒，但他懂得以一指换一拳，也算是个好指挥员。只要他在进攻之前打掉720的炮兵指挥系统，付出再大的代价，对我们来说都是值得的。高粱，我警告你啊，你的首要任务呢，是保住9连的战功，保住9连得第一，而不是让9连好不容易取得的战果变成了伤亡数字。小林啊，你这是一拳换一指的做法，你这么做，9连就毁了。高粱，你要是轻举妄动的话，那才是真的毁了9连。服从命令。我要是不服从呢？你要是不服从的话，我就会以违反战场命令的理由上报导演部，处分你。何大少，走，带300跟我走。是。嚯，一门不少啊，8个这家伙全在这儿，真有你的连长。咱们这一枪一炮，大摇大摆的就进来了。哼，你带一小分队，从后面包抄，一定要打掉他们的炮兵指挥系统。好，你们几个跟我来。别动！
高连长，跑得挺快呀，高连长。我问一句啊，这裤衩没换成720的吧？那倒没有。不过老高，我们倒是快把你们720的裤衩给扒下来了。那你还差点。按照演习规则，你们现在已经输了。是吗？把枪放下。如果是真实的战场，现在我应该把你们都抓起来。但正是因为要上真实的战场，今天我要当720团的叛徒。为什么？只有让720团输得彻底，那才是真实的演习。如果是真实的演习，你们现在就应该打死我。我追求的不是真实，也不是演习。我追求的是真实演习背后的东西。所以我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放你们过去。刀，我与我血见轩辕。我们老高这是要当一回悲情英雄啊！抖个屁！让我当叛徒，知道我下多大决心吗？老高，单独说两句。改变这一切的方法，不是这一种。如果我不能改变这个现实，但我向你保证，我也不会为这个现实所改变。我看着他们这么弄虚作假，不生气吗？高粱，行了，比时间。蓝军注意！今天我放你们一马，规定时间内务必拿下红军炮兵阵地。救一救720团这老东家。走吧。都有了，跟我走。报告，720团火炮阵地的指挥系统被秦汉勇的小五分队破坏掉了，导引部视为攻击有效。那为什么720团的炮兵仍然进行火力覆盖？我们得到通报，720团早就建立了第2个指挥系统，秦汉勇小股分队破坏的只是其中一个替身。给我查一下，这是谁出的点子？干得漂亮！是。建国时间到了，这个顾野到底怎么回事？硬要拉墙头，中看不中用。这个陆平凡还真不是省油的灯，棋高一招啊！我们不仅需要拦截，还需要反制预案。反制？对，反制。兵不兵，我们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步炮协同是我们的优势。高粱这小子算到了我的前面，在进入出发地的途中，考虑到实战可能发生的很多意外。带了1个连的100毫米团属迫击炮出来。报告连长，我们进攻路部队遭到720的炮火覆盖。命令部队不要回撤，分散开，向前沿阵地挺进。跟宋建车拼了，要死死一块儿去！是。一时炸不掉，别慌，他们人不多，左边火力比较猛，你带2个兵从左翼突击，吸引敌人的火力，剩下的人跟我右边突袭，不惜一切代价，一定要炸掉他们的炮兵弹药库，让他们的炮彻底灭牙。你们呢？跟我来，走！
我方腹背受敌，怎么办？时间不多了，再拖下去，团长他们会全军覆没。连长，还愣着干什么？下命令吧！我这么干，是不是挺混蛋的？你不是，我们不在乎输赢，我们在乎的是未来怎样打赢。别犹豫了。听火！放他们过去！拦住他们！拦住他们！别让他们跑了！拦住！你们干什么呢？你们干什么呢？你们的炮兵弹药库已经被我们炸掉了。就凭你这仨瓜俩枣？不，高亮帮了我们的忙，他当了你们720团的叛徒，要不是他放下了武器啊，我们还真的赢不了。有种！你不觉得很耻辱吗？他这一榔头再不敲下去，720团还不知道会在和平乡里梦游到什么时候。用疼痛洗掉耻辱，这是作弊。我赢得也不光彩。赢？你赢的是面子上的荣誉，我们得到的要比你更多。哎，给我留点。赢了演戏，喝点水怎么了？行了啊，别得了便宜还卖乖了。问你，有没有想过后果？远了不说，9连我得给揪回来吧。我是一个连长，我得对整个连队负责。啊，都说当兵是牺牲奉献，我不能让我手底下的兵，他们牺牲奉献不能浪费在一个绣花枕头上，这不是他们的目的。一个全训连队根本没有进行过实弹投掷训练。我刚从医院回来，我手底下上了2个兵，一个腿扎残了，一个手扎伤了，这都是弄虚作假惹的祸，所以必须失败一次，打破重建，对吧？不破不立，以后就扎扎实实抓训练。你知道9连现在最大问题是什么吗？已经不知道自己是谁了，都已经被吹懵了。想起自己老连队变成这样，挺心疼的。对不起那些埋在地底下的老渣子们。现在开始，改变还来得及。我能帮你的，就是把夜老虎连做得更好，你就在后面啊，慢慢追赶了。啊？你准备怎么办呢？你这个不被黑暗吞噬的光明啊，要我怎么帮帮你？牛羊成群，猛兽啊，独行。你的计划不会是在那傻等吧？我会观察，会思考，我会用我自己的方式做出改变。你这样做挺悲壮的，但也会触及很多东西。害怕了啊？我不怕，但我会敬畏，会尊重。如果我真的要做出改变，那也一定是有预谋的渐进，而不是像你这样直接颠覆。
和在萨达姆防线当面的猛攻，使伊拉克方面始终无法判明多国部队的真正意图。等萨达姆明白过来，一切都已迟了。科威特解放了，伊拉克投降了，海湾战争结束了。我看到了吗？人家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今天开会前，有人找到我，反映演习中作弊的行为。我看到了吗？人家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今天开会前，有人找到我，反映演习中作弊的行为。720团9连新任连长高亮在演习中作弊，不但不努力地赢得胜利，相反，将对手从自己的手中放掉，任其炸掉自己的弹药库，让700团赢得了演习的胜利。今天，我把作弊的相关的当事人找来，列席今天的会议。政委，就这个问题，咱们可以展开讨论。我先说两句。我们远离战争这么多年，有很多同志啊，把军营当成了养鸡养鸭的草场，把演习当成了名利场，争的不是战争的输赢，而是立功受奖、晋级提升的输赢。这种情况很危险呐。政委的话说到点子上，军队是为了战争的目的存在的。对于军人来说，对于和平的沉醉，就是一种病菌，专门吞噬我们的战斗力和战斗精神。身为军人，如果不能正确的面对和平，将滋生出各种各样的病态来。不以实际的战斗力为标准，搞虚假的、做表面的工程，这是最为突出的一点。说到这次演习，一个连长作弊，我们摊开了看，谁受益谁受害。表面上看呢，720这个典型被坑了，稳赢的局面被一个叛徒给弄丢了，让700团捡了个大便宜。那么我们就问问这位当时连长，你为什么？你吃多了，出卖自己的部队啊？700团给了你什么好处收买你呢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他这么做就是不想让720赢。那么，到底出了什么样的问题，会让这个连长不想让自己所在的部队赢得演习呢？虚假，虚假的训练，虚假的演习，虚假的胜利，虚假的士气。一个连长想粉身碎骨，炸掉这团虚假的迷雾，这才有了这次演习的作弊。报告，9连连长高亮的问题，我认为可以重新研究。坐下。是。我根本就不想讨论这个连长的所作所为。至于这个连长的问题，你们是要处分他，还是要奖励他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但这个问题根本就不值得一提。720团是一个典型，一个反面的典型。这些年，你们看上去很光鲜，花架子玩了不少，可论战斗力，你们的水平在哪儿？这次手榴弹事件，3个人致伤，2个人致残，
这是血的教训，你们的主要领导要负责任。实际上，这种倾向在很多单位都存在，典型一大堆，经验说不完，眼睛只盯在上面，不考虑未来的战场，这会把我们的军队带向死于安逸的深渊。一句话，上阵打不赢，一切等于零。这就是我今天对这次演习做出的总结。散会。军长，下一步师弟会对7·2零团进行重大整顿，先从领导干部抓起。这个宋建设本来是想让他担任7·2零团团长的，但是现在来看，这个方案需要调整。师弟准备把他调到师机关后勤部去，但是7·2零团团长一职，到底让谁来干，现在是让人头疼的问题。既要能力强、水平高，又要对7·2零团比较熟悉，这个人不好选。先不说这个，我问你，是谁把炮团2营调到了三斗坪，差点把秦汉勇打残的？ 7·2零团参谋长陆平帆是这小子。这小子有点歪财，就是毛病多。什么毛病？他骄傲，谁当了领导，他跟谁处不好关系。这也算毛病？我看这算优点。好马还有脾气呢。我看可以考虑把7·2零团交给他。他和秦汉勇当连长的时候，两个人互相就较劲。现在让他们当团长，再互相较着劲，这对团里的建设不是什么坏事。怎么？嫌老子插手你们的干部问题了？不是，他已经调到指挥学院了。什么？还能拦下来吗？师里都已经批了，军里就没必要拦了吧？好一个没有必要拦了啊！战争年代丢了一把好枪，别说是战士，就连排长、连长都会难受好几天。现在呢，7·2零团好不容易培养出来一个懂指挥的一个干部，放走了，团里不觉得可惜？你们师里也不觉得可惜吗？我告诉你，陈大山，不要一有问题就眼睛盯在下边，治和平病得从你们这些师级干部开始，明白吗？是。我看不行，就把秦汉勇调回7·2零团。秦大炮，他要不干怎么办？他不干，我毙了他。滚蛋！老子自打当兵第1年开始，就梦想着能当上7·00零团的团长，熬了快20年了，好不容易当上一个代理团长，眼看就修成正果了，让你小子给抢了。你这个同志的觉悟有点低啊！到哪当团长不是当啊？都是革命的队伍嘛！少跟老子在这说风凉话。没想到你情绪还挺大啊！废话，老子自打当上7·00零团的代理团长，那是没日没夜。眼下可好？鸡飞蛋打了。来，我听说调你去7·2零团的是郑军长在师党委提出的建议。找他评理去。不是你去啊！别动，放那。这么快就走啊？你少在这儿冒呼号的，这不是你一直期待的吗？秦汉勇回来，你高亮也回来了，这7·2零团又是你们老九连的天下了。你真是老子的灾星啊！撞见你一次，我倒霉一次。开骂是吧？我还想骂你呢。九连多好个连队，那是上百个战士用鲜血和生命换回来的荣誉。这才几年啊！你看看被你霍霍的，
老子是来给你擦屁股的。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呀？就你这号的叛徒，到哪儿倒霉。你要真这么看啊，我瞧不起你了。啊，侦察兵。你小子给我记住了，这个机会是我给你的，好好的带着9连打个翻身仗，要不然那几个小子白残废了，到时候我饶不了你。哎，行了，我这次被贬呢，是替你承担责任，也算还了当年你一颗信号弹让我提干的人情，我不欠你的了。9连有我，放心吧。精神文明建设先进单位，军营文化建设先进单位。先进团组织称号，学雷锋标兵。宋建设，到，我就不绕弯子。你们师长说要把你的团长给撸了，调到后勤去，我没有反对，我支持。我也认为你不太适合当720团的团长。你知道原因吗？是我表现不好，让首长失望了。720团是一个英雄团，战争年代出过无数的战斗英雄。我记得你曾经也是个战斗英雄。我还记得当年你是怀着什么样的心情走向边疆战场。你在战场上充满了血性，我想知道你现在是怎么想的，说说你的真实想法。我没什么想法，服从组织安排。好。报告。军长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的很多做法，但是请你相信我对这支军队的忠诚。我宋建设自打穿上这身军装，这辈子就没打算再脱下。如果有一天祖国和人民的利益受到威胁，战争爆发，我宋建设会再次马革裹尸，血洒疆场。但是我不认同在和平年代还要把战争作为首要的使命，甚至为此准备付出巨大的牺牲。时代不同了，首长。本世纪上半叶，主题是战争、革命；现在，我们身处90年代，时代的主题是和平和发展。我带的这些兵，有的是从山沟里想改变自己的命运，有的是从战场上下来九死一生，还有的是在和平年代长大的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他们为了祖国和人民的利益，都付出了牺牲，牺牲了自己幸福安宁的生活。现在是和平年代了，一次普通的训练、普通的演习，难道还要让他们流血，甚至付出生命吗？很多人认为，既然仗打不起来，军队的战斗力就没那么重要了，可以刀枪入库，马放南山了，一切都可以在谈判桌上解决。能解决吗？愚蠢！
幼稚！你以为战争不会爆发吗？你以为战争离我们很远吗？如果朝鲜战争我们不参战，美国人早就打到我们家门口了。二战以后，战争和局部冲突从来没有停止过。你去找一本列宁的《帝国主义论》，好好看看吧。市图书馆有2本，有一本旧的被高粱给撕过了，我让他赔了一本新的。好好看看这本书，你就会明白帝国主义的本质是什么，你就会明白军人的使命是什么。是，这次演习的失败不是别的原因，是你的思想出了问题。我希望还能见到那个有血性的宋建设。菲菲姐，干嘛呢，在这儿？夏琳的事儿我知道了。啊，夏琳这次被降了职，差点被转了业，是9连的事儿。其实，该降职的是我。他是代理营长，应该承担责任。被调去哪儿了？军作训处，和副参谋长出了面。其实我对夏琳个人是有歉意的，不过对9连来说，他走了不是坏事。我能理解你，但话又说回来，他作为一个军人，尽职尽责，是一个不折不扣的执行者，这也是他身上闪光的地方。但是他方向错了，方向走错了，他越优秀，那他就越糟糕。他跟你不一样，你敢于坚持自己，带兵踏实，讲究实效。他吧，确实有时候讲究点形式。其实你们俩要是结合一下的话，才是一个最完美的指挥官。谢谢老班长点拨。找我什么事儿在这儿？坐下来说吧。坐。为了你呀，我真是操碎了心。侯健那件事我知道。他在学校的时候追过南征，但是南征也没有当真嘛，他只是南征工作上的好帮手。毛都没长齐呢，还好帮手？你别怪人家，要怪就怪你自己。你真的喜欢南征吗？这怎么还能这么问呢？这个世界上，我最在意的、最喜欢的就是南征了。我就奇怪了，你说你心里那股劲儿都哪儿去了？那时候不让你们谈恋爱，你处处表现自己。现在让你谈了吧，你倒是畏手畏脚了。你到底在怕什么？我是怕我不够好。你再说一遍。你这话真的不像你高粱说出来的呀。南征是不错，这2年的进步也很大。但是你说你现在也是个连长了。你将来也会越来越好，你差哪儿了？不是我差哪儿了，是南征太好了，他一直都太优秀了。我觉得我够不上他，我怕以后他失望。爱，是要争取和表达出来的。邓小平同志历时35天一路南巡，在不同场合多次发表重要谈话。东方风来满眼春，这个春天的故事揭开了中国改革开放大步向前的序幕。从提出改革开放至今短短的10几年内，我们部队也变化巨大，老营房相继翻新，办公生活设施一应俱全。所有的一切都在积极蓬勃的发展，但我和高粱的关系却一直停滞不前。他好像一直在逃避什么。南征，另外2个箱子给你装好了。谢谢。哎，你这花怎么办？要不我先替你养着，回来再还给你。放下。
新名侯健，来自军区技侦局的，跟小征是军校同学，也是同事。小征，小征是你叫的吗？他让我这么叫他的呀。赶紧说正事儿。可能你还不知道，我作为小征的男朋友已经4个月了。没你什么事儿了，赶紧回去吧。看他也没用，别磨蹭，赶紧走。这条心啊，你啊，没大主意了。要不是什么省油的灯，你丝毫不讲的冷血动物，别最后弄得自己遍体鳞伤，不值得。你呀，就回去找一个温柔贤惠的，好好追吧。说什么呢你？谁不是省油的主啊？我觉得我还可以再挣扎一下。高粱同志，我们可以公平竞争。竞争什么呀？胡健，不是跟你说的很清楚吗？咱俩是朋友。看见了吧？你对她再好，说跟你翻脸就翻脸，说炸你就炸你，有什么用？这种女人你对付得了吗？啊！我跟你说，第一没有修养，第二胡搅蛮缠。我呀，这是对付了好几年了，我习惯了，已经千疮百孔了，黄沙百战穿金甲。哎，过分了啊你！学点文化你还嘚瑟了你！哎，就这一下，你受得了吗？我们野战部队为什么每天苦练功夫？就是为了应对对象的狂轰滥炸。你这技术口啊，白搭。什么对象？谁你对象了？我什么时候当你做你对象了？我跟你说啊，侦察教员说过，看起来像对象，听起来像对象，这捏起来也像对象，那肯定就是对象，是吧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们是拿我当靶子，互表爱意呢。高粱，南征是个表面要强，其实内心挺脆弱的女孩。她需要的是一个强大的、可以靠得住的男人的肩膀。你这说的不就是我吗？啊！快出去吧！咱俩哥。干什么呀你？这我同事，你客气点儿。我知道你这同事人不错，就是话太多。是人挺好的。吃醋了？我吃他醋，那么想不开呢我。这是我们局特招的理工男，智商180。别给我管智商多少，他智商250，他也不适合你，知道吗？那你觉得你适合我吗？我怎么知道比他适合你啊？大点声。好容易赶上一次帮你收行李，你说你这一走，又是好几年。不过你放心啊，中间我肯定会去看你的。你呢，就给我灌输点先进知识，我去帮你赶一赶身边这些理工苍蝇。高粱，你以前不这样。我以前哪样？你在质疑你自己，你不自信。多自信啊！问你话呢。这说你对不对？别给我打马虎眼，你知道我在说什么。说话呀你要逃到什么时候？问你呢。我不是逃，我不是逃啊，我只是觉得我现在还不够好。什么叫不够好啊？哪儿不够好了呀？你不喜欢我吗？你说话呀！你看我的眼，说不清楚。
你走啊，走了就再也不要来找我，我再也不等你了，我不要你了。臭漂亮！真的想清楚了吗？连长，傻不傻？还叫连长？我都中校了。连长最亲。新兵江南征同志，说说看吧，为什么哭鼻子？连长。好啦好啦。你怎么来了？想躲开我？我是想自己静一静啊。床铺是整洁的，鞋子是光亮的。衣服也挺板正，说明你还没有乱。不过，你忘了一件事儿。你说过的，演习结束以后，你要向我求婚，我还等着呢。降了一职，却得到了一颗心。老天对我太好了，我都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其实这颗心一直都在，只是你把注意力放在了别的地方，没有感受到它。真远，请给我一段时间，我要想清楚。夏琳，难道以前你跟我说要追求我、向我表白，都没有想清楚吗？不是，我是需要一次真正的胜利，我要打败高粱，否则在我心里边我过不去。听你这样说呢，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问题。关键还是得看你自己怎么想。你觉得自己可以放下他吗？我试过了，放不下。那不就完了吗？去告诉他你爱他。说不出口。为什么？他明明知道我心里没有他，他还一直躲着我。再说了，以前都是他追我，他主动的，就不行你追他一次吗？你当初不顾一切去追顾一野的那股劲儿，哪儿去了？我觉得可能是受过伤吧，所以会害怕，因为爱，所以害怕。是害怕，还是犹豫？是怕高粱也像顾一野那样辜负了你吧？他不会的，他不会辜负我。这么肯定，那就是说你不甘心嫁给这个高粱花子，那样就不是骄傲少女江南征啦，对吗？如果是害怕，就勇敢一点，听我一句，好好的享受现在的甜蜜吧。结婚之前，都是爱得轰轰烈烈的。结了婚之后，很多事情都变了。会这样吗？自己没经历，可能别人说什么，你都不会信吧。
连长，最近还好吗？快反快结束了吧？对，明天分队先撤回。上次小产恢复的怎么样了？你看，你都还知道关心关心我。那个人，算了，不说我了，说你吧。你什么时候去学校？明天下午的车。南征，这次你可以带着课题去深造，我真的很替你高兴。听我一句，无论是对自己爱的人，还是事业，就算遇到困难、误解，都不要轻言放弃。女人当兵，想混日子很容易，但想做出一番成绩来，哪怕是对待自己爱的人，都要比男兵付出的多得多。这不公平。是，不公平。有的时候我们明知道是这样，却还是咬着牙坚持下去，因为我们心里知道，总有一天，我们会为自己做出的一切而感到骄傲。路就摆在前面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还是要走下去，对吗？快点，快点，跑起来！跟着，跟着，跟着，跟着！下到底！团长，3个月里，9连在训练场上给我连败3回，啊，先输给700团夜老虎连，再输给702团硬6连，最后我们团1连都输了，像什么话？你说？现在贾点心倒了，你们没有人护犊子了，那些老先进们还不逮着机会狠狠地出口恶气呀？哎呀，他们恶气出了，那我呢？我气得直冒火。冒火有个蛋用！你现在是9连连长，你得想办法。团长，办法我都想好了，而且只有一个办法，恢复老9连渣子本色。怎么恢复？江卫星现在在700团宣传股写豆腐块呢，牛满仓在10司令部管理科当管理员，这2个老渣子死性不改，一身臭毛病，必须给调回来。哎，这个兵收好了，班长看热。你口气倒不小啊！一张嘴就要从外单位调2个干部，现在调一个人那么容易吗？老子又不是师长。团长，我调的不是人，我调的是老9连的作风。这几个老渣子不回来，老9连的横劲儿怎么回来？团长，团长，我也是。行，明天我就到市里跟你跑这个事儿。人要是真调来了，9连还像现在这个熊样子，看老子怎么收拾你！是。跑起来！张卫星，你不想干了是吧？哎，老子早就不想干了。老乡，呀，你怎么来了？脾气不小呀！啊，股长的字都敢掀。股长怎么了？只要让我占着理，团长的桌子我都敢掀。哎呦，就想着眼前过瘾，以后不想进步了是吧？宁做百夫长，胜做一书生。我是来当兵的，又不是来当马屁精的。闻什么呀？有毛病吧你？渣子味儿，正宗9连老渣子。怎么着？看我倒霉过来笑话我来了？我是看你在这混不下去了，过来接你回720团。回去干嘛呀？还写材料？这2年送这事儿不是招了好几个笔杆子吗？我一个只能讲真话、写真事的主，
用得着我吗？哎呀，宋建设调走了，现在咱们老连长回来当团长了。他调走了？啊。我这阵子正在忙着写报告文学，还真没怎么关心市里面的人事变动。我拿这个来换你的报告文学。调我回720团当指导员啊！官升一级，怎么样？我是一个艺术家，啊，一个有情怀的人。对于待遇啊、级别啊这种东西，我看得特别淡。但是呢，我愿意跟你回去。这都是看在情怀的面子上啊！哎呀，你别给情怀面子，这事好办。指导员让老牛当，然后你回连里给我看猪去。你可以不尊重艺术，但是你要尊重情怀。走吧，情怀。高亮把猪圈里那头养了8年的样板猪给杀了，招回了几个老渣子，带着连队扎扎实实的干了小半年。关键是成效，我要的是成效。昨天进行的野外步兵连对抗中，他们打败了1连。敢不敢跟野老虎连比试一下？那有什么不敢的？给你1个月的训练准备时间。1个月？报告首长，1个月的时间太紧张了。就1个月，一点富裕都没有。首长，我们刚摔了个跟头，这才爬起来，就给我们1个月的时间，真的难啊！少强调理由，怎么想赢怕输吗？报告首长，9连认领任务，把他们野老虎打成老猫子。老朋友们，准备好挨揍了吗？准备好揍你了。红箭演习，我们就2个班，就把你们给干倒了。这次可是1个连，我先来个斩首！哎，有劲儿没地方使是不是？别惹我，转向战争去吧！啊，干嘛呢？上，把敌军主官网拿下！走！我认输！哎，我认输！挺得瑟！我认输！好。行了，说正事儿。我要结婚了。是吗？什么时候啊？这次对抗结束吧。行，等对抗结束完了之后，我们好好给他办上。别了，阿秀不喜欢，他就说小范围的，咱们哥儿几个聚一下就行了。瞎讲！结婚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能小范围呢？要办就往大里边办。阿秀的情况你也清楚，而且我也不喜欢热闹，就小范围的，老熟人意思一下。对了，有个新情况，这次对抗的规格不低，军里会把赢了的单位编入新单位试点。步兵还能编出来什么单位？快速反应部队？既然你没憋住，我也给你透露一个机密。这次对抗有外军加入，